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鹏 TV 啊！相信很多小伙伴可能像我一样都用过很多年的这个 PS。那我用 PS 主要是做一些简单的抠图啊、修图啊，然后可能用一些滤镜这样的工作。特别是我做视频了之后呢，它的这个封面就是之前都是用这个 PS 来做的。但是我后来发现，我在装这个 PS 这款软件之后呢，在我的这个 Mac 上出现了一堆这样的，就是好像是什么云服务一堆这样的图标，然后你按一个 PS 需要就是多出来一堆这样的东西。虽然是白嫖了很多年，但是这个软件就是安完之后，可能你只是用一小部分功能，然后还给你装了一堆这样的东西，觉得就很不爽。那如果你想转正，就是你买正版的话，这个价格对于个人来讲其实也是比较难接受的。那么有没有办法能够找到同类的替代品，既能满足我们自己的这个使用的需求，然后即使你去买正版的话，也不会觉得太贵？还好我后来找到了这样的软件。那么这就是曾经出现在苹果发布会上的这款 Affinity 以及 Pixelmator 这两款。那么它们的价格是一次性买断，完全可以接受。然后我呢之前就是买了这款 Pixelmator。这个才30块钱，然后的话我用了一下，本期视频就展示给大家，我用这个 iPad 加上这个 Pixelmator，然后做一个我之前用 PS 做的一模一样的一个封面图，然后把这个过程展示给大家，让一些喜欢的小伙伴来感受一下。OK， 接下来我就展示一下如何用这个 Pixelmator 来做一个和之前用 Photoshop 做的这个封面一模一样的一个封面。这里我已经下载好了这个 Pixelmator。然后我们打开这款软件的界面十分简洁，非常符合苹果的这个 APP 的这个风格。那么现在打开这个主界面之后，你可以看到它的界面很像苹果自带的这个文件的这个 APP。那么这个风格也是很简洁，让你看不出来是一个第三方的 App。比如我这里选的是我的 iPad 里边，然后我新建一个文件夹，叫做封面。OK， 然后我在这里点这个创建图像，就是你新建一个图像有多大，很多这个模板，我选这个自定义的，比如说我给 B 站或者油管的视频做这个封面的话，它都有固定的这个格式大小。然后这里有个入口，然后我填我要创建的这个图像大小。那么比如说 B 站的是17461092，这里可以直接输1746乘以1092。完了，创建这样一个空白的画布，然后可以看到我们之前的那个封面的话是由几个图层组成的，一个是我用的是 Big Sur 的这个背景，然后的话上面有一些我那期视频要讲的这个 App 的这个 logo，然后还有一些这个比如说 Finder 的 logo 啊，然后苹果的一个 logo， 然后最后是这个效率神器这几个字，然后有一些修饰的这个文字，比如说这上加了一些描边儿。那么首先就把这个背景和这个几个 logo 先找到这些资源。这个视频假设是我只有 iPad， 我不借助其他的设备，那么我完全都是用这个 iPad 和 Pixelmator 来做这个封面。那我先打开浏览器，我在这里找一下这个 Big Sur 的封面。OK， 搜这个 Big Sur Wallpaper 是有很多的，比如说就这一个。然后粘贴过来就好了。那可以看到这个和 Photoshop 一样，它是有图层的概念的，就是这个是默认的那个白色背景，然后这是新的这个背景，这两个可以调换顺序。其实后面这个白色背景就可以删掉了，然后再接下来找到那几个图标。OK。说一个题外话，其实我现在是用手机对着这个 Pad 来拍，那么我现在怎么能看到我手机现在拍的这个 Pad 的实时效果呢？那你可以借助这个 Apple Watch， 然后 Apple Watch 去连你的这个手机，然后可以看到这个相机现在拍的这个状态。而且用这个 Apple Watch 可以控制这个就是相机的这个停止和开始录影，直接按这上按钮就好了，就不用再去按上面这个手机了，这样容易造成镜头晃动。OK， 我现在找到一个这个封面上的这个图标，然后直接拖动过来，这个也是。好 ，OK， 接下来找这个苹果的图标和那个仿达的图标。OK， 我们就用这个比较平面的这个，等会儿可以加一些特效。它可以长按，然后它会出现一个这个松开之后会出现一个这个菜单。然后你点复制图片也可以，然后到这边呢
可以粘贴过来。但是有个问题，就是这个苹果的这个 logo 它有背景的，所以现在按我的处理方法就是先给它处理一下。然后所有的网上资源很多都不是这个背景透明的，所以你用的时候肯定避免不了抠图。正好我们展示一下这个 Pixelmator 的这个抠图功能。那么我们创建一个新图像，就是你创建新图像的时候，它有一个剪贴板，然后你直接按照当前的剪贴板来创建新图像就可以了。那么我可以在这里进行抠图，抠好了再 copy 过去或者剪切过去。OK， 那么我们需要进行这个选择工具，自由选区、椭圆选、矩形选，然后快速颜色和磁性。我这里选这个磁性选区，磁性选区它就会自动按照这个边缘，看到没？这个还是很好使的。然后这里有这个直接取消，然后还有撤销，它有这个撤销上一步和重做重做。OK， 那么在这个 PS 里边，通常都是你选择一个区域之后，你再选一个区域，它上一个区域就没了嘛，你得摁住那个辅助的那个 Alt 键或者 Option 键，因为这个平板上你没法就是摁那个辅助键嘛，它没有键盘。然后你可以选这个添加到选区，然后它就会叠加了。OK， 这个磁性选区还是很好用的。然后轻点它有这个剪贴复制啊，剪切过去，粘贴一下。OK。就搞定一个，长按没反应。那对于这种情况，我们就干脆截一个图，然后在截图里边，然后把它选出来，封面。OK， 这会儿这个该找的资源都找到了，然后我们就去修这个图好了。加号这是导入一些资源。比如你的这个文件，你可以从你的相册里找，也可以插入一个文件系统里的这个文件，比如刚才这个 OK， 给它放到这儿。OK， 你可以看到它这个调图层大小的时候，它是有比对的。你看到这个，它是有一个画横线和竖线，这样可以帮你对齐旁边的一些元素。这个软件的功能还是比较专业的，不像是20-30块钱的一个小软件。那么这个需要有一个旋转的角度哈，那我们看一下能不能调。那么格式里呢，就是看有样式排列、填充、笔画、阴影、倒影，主要用的都有。调大小、旋转，这是我们要的旋转。先这样，这个苹果的图标要修一修，改一下填充。然后还有这种放射状的 ，OK， 你还可以自己加。OK， 我们先选这样一个效果，然后呢，再给它加个描边儿，然后边的这个宽度、厚度，这里可以调，然后还有阴影，这个效果还是挺全的。角度看到没？下一步就是添加文字，随便先选一个字体。改一下字体，OK， 大概就这样了，完美，是不是和原来一样呢？那么用这个 iPad 加上这个 Pixelmator， 完全可以达到原来我用这个 PS 做的这个封面图的效果。那么实际上这款软件里还有很多功能，我也没有一一展示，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，其实也不贵嘛，然后可以下来玩一玩。如果像我一样经常做这种封面的话，或者经常做一些简单的这种复杂度的这个修图的话，其实这款软件你又用这个 iPad， 那么这款软件其实是很好用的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这样的视频，欢迎关注我的频道。B 站的小伙伴记得3连哦，油管的朋友可以点赞订阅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我的动力。这里是鹏 TV， 一个专注于数码软件的频道，感谢你们的观看，我们下次见。